通过食用具有舒缓作用和增强免疫系统的水果组合，可以有效缓解咳嗽。橙子富含维生素 C， 帮助增强免疫力，对抗引起咳嗽的感染。菠萝含有天然的菠萝蛋白酶，有助于稀释粘液，减少喉咙刺激。柠檬具有抗菌特性，可以清洁呼吸道，加快康复。苹果富含纤维和抗氧化剂，有助于清洁喉咙，支持肺部健康。定期食用这些水果，可以自然缓解咳嗽，加快身体恢复。